所以北京的孩子，你想学什么都有，好，你想学什么，只要现在还没有的，告诉校长，校长都让你学。那要说的是，我们学管弦也很棒。每一次我看到他们去舞台，或者是去外面的公益表演，我觉得都有很好的表现。好，所以我昨天还在一直在跟家长会讲。我昨天晚上是家长会的这个期末大会，还有社团的这个期末检讨会，我都说，我相信我们北新的每一个孩子，未来都比我们的老师还棒，也会比校长还要棒。我相信你们每一个孩子，在每一个领域里，一定有你的一个舞台跟一片天空。在指导他们，我们的孩子也很乖，他们很努力的学习，所以在每一次的表演或者是比赛都有很好的成绩。那当然呢，还有我们最重要的我们的后援会，我们的家长们的支持，让我们的孩子有这么好的学习机会。那我相信呢，孩子在北新或者孩子在我们弦乐团一定会有非常好的表现。那今天也想所以说现场的观众朋友可以跟我们一起唱歌，不然把双手伸给我，一起打拍子。请